山，君临飞过。发展使我们跨入了国际第一梯队，在祖国70岁生日的欢乐时刻，我们这些科研人将不忘初心，为了大家的全面健康而继续努力。我们这一代人更多地得到国家经济体制改革、社会发展的帮助，我们每一步成长都反映了国家在进步。衷心祝福国家健康、稳定、高效、快速的发展。很幸运能和祖国共庆生日，在祖国的70周年之际，我也迎来了我的大学新生活。希望我可以为祖国的未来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作为一名本科生辅导员，我希望能够立德树人，以团结服务牺牲的精神，用青春奋斗告白祖国。我是复旦大学张江国际脑影像中心研究员，祝福中国脑科学发展能够引领全球。70年来，我们祖国的医疗事业取得了非常大的进步，我将来也一定会将我的青春奉献到人民的健康事业中去。我是1949年四月出生的，作为新中国的同龄人，我衷心地祝福我们的祖国70华诞生日快乐。